咳嗽有痰却总咳不干净怎么办？关键要选对化痰药。白色透明黏痰常见于感冒初期，建议用愈创甘油醚稀释痰液。黄绿色浓痰可能伴随细菌感染，需要用氨溴索分解黏蛋白或乙酰半胱氨酸溶解痰液。而无痰干咳则要排查过敏或胃食管反流，注意千万别用右美沙芬这类镇咳药，反而会让痰堵在气管里。化痰的同时，每天喝够 1.5 升水，保持空气湿润，轻拍后背帮助排痰更重要。如果出现痰中带血、发烧超过3天，或者老人小孩呼吸急促，千万别拖，赶紧去医院检查。记住，化痰药就像润滑剂，得主动咳嗽才能把痰排出来。痰变稀了还咳不动，试试深吸气后用力咳嗽，效果立竿见影。更多健康问题，来百度搜我。